朋友们，我现在在那个曼谷的那个 Economy Bus Terminal，就是要去 Pattaya。现在是6点半，今天是星期二。如果要买票的话，就在这个 corner 买。跟其他的一直喊 Pattaya Pattaya Pattaya， 他们是那种小面包车来的，他放这种小面包车要上线了，因为这个很麻烦了，又闷又热，因为那小嘛，所以闷闷的，所以你要坐这种大的巴士，因为头一次我去帕提亚的时候就是不懂了，不是说被骗了，就是说被吸引了，他们很厉害喊的，好像是这个大巴士的，This big bus， 也不是 short one， 他们不会喊的嘞，因为他们是打工的嘛，那个是可能挣 commission 的这种小巴士咯，以为会这种小巴士会很快哦。这种就到了哈，没有，他会接那些本地客啊什么，每一个站下一个 Rajan 下一个什么下一个，这种野鸡车啊，马来西亚以前也是很多种野鸡车，现在比较不敢，马来西亚以前也是这样，你要从新加坡去到吉隆坡它有时候会到马六甲，以前啊，马六甲，不然的话4年前他就在那个 JB 那边环绕，不要去 KL， 那就转一圈，看有没有客接，就转一圈就1个小时花掉了，这种意思了，那虽然看起来很快，就是那动作很慢，那这种是不管够不够人那就走了。很少会在半路给人家停车，把人家下，因为他们是大公司嘛，他们是大公司。6点就开始卖了，6点就去了，去Pattaya，coming to Pattaya. So it started at 6 a.m. Then 6 a.m. normally not so many people early in the morning. So mainly a lot of tourists come at 9 a.m., 10 a.m. So you have to buy your ticket earlier, but here cannot buy in advance, like the next day in advance. So you must come at the same day and buy your tickets. But in 春天 春天 you can buy the next day. 因为春天呢，那时候有一次呢，我从帕提亚春天那边我要去新加坡嘛，到那个巴士，没办法了，我大去我坐去那个春天的巴士的名了嘛，也是想说要买马上的车可是没有车所以要等到从早上。差不多10点等到2点才可以上那个车了，因为全部的票给那个阿嬷买的，那些老外买了，没有票了，那等那边苦等了，没有东西，那边没有东西了吗？昨天都没有东西的，那边等了4-5个小时，还好还要赶得上飞机呢，差点赶不上。现在已经超过6点半，这个开不开车？因为没有什么人嘛，你看，那可能会等到7点，没有什么人那就不开车了。你开一趟它的车票的钱那个石油贵过那个车票的钱了。油钱贵过车票的钱，现在不开了。4个乘客走了。
还蛮OK 的，他不会说等到多一点，因为他们这种大公司啊，他们有这的那些的管这些东西嘛，而且他们也不会说自己偷吃嘞，因为在马来西亚的时候啊，以前呢、现在可能也会很少有吧，10年前就会有啊，不管的，就是偷吃咯，自己偷收钱咯，因为他们的薪水很少嘛，那些马来西亚的尤其是那种印度的司机啊，就到处在那个 JB 那边啊换一圈，这边找那边找，看到有没有人要上车，这边收10块，这边收10块，他们就赚了嘛。他们每次做这样的事情，因为以前我整天往那个云顶跑的嘛，那个吉隆坡跑的，有一段时间了，10年前了。那么那个这些曼谷的就比较没有这样说，一定要有很多钱了，因为他们的生活还蛮富裕的，老实讲。走了，我现在去帕蒂亚。在这边上车。这边是那个 BTS station， 所以7-Eleven的隔壁，7-Eleven的隔壁，那边走一次就到。这边是Ecoming，现在很少了，等下就忙到帕蒂亚，这个喊了，因为你就会被那个帕蒂亚的声音吸引住了，因为你就拱的跑去那个小面包车的经营者。这就是Ecoming的那个 BTS，This is BTS Ecoming。So right now it's 6:35, 6:40。已经，昨天你们打算去巴蒂哦，来到曼谷，你就找那些hotels，在那个Ecoming那边。那Ecoming去到那个Siam那些大的购物中心，也是3到4个站啊，还是算蛮方便的。可是要去到那个唐人街就要打多久一点。那假如你们住在唐人街的hostel是方便的，就有很多东西吃啊，中国的东西、华人的东西。可是要来到这一边呢，坐那个车就比较麻烦。我现在呢已经回到了芭提雅了。因为昨天我从曼谷那个Ecoming Bus Terminal那边坐车呢，那个巴士呢能到那个芭提雅北的总站，那个芭提雅 North Bus Terminal。那么忘记拍的视频就拍一下，其实想要说拍给大家看在哪里下。因为假如你在Ecoming买票去芭提雅呢，它就只有一个站，就在那个芭提雅北的巴士站的 bus terminal 那边停，那边有去到我这一边，这边叫中天了。假如是在那个机场那边呢 ，BKK 的机场呢，曼谷机场呢，就有车去，就有巴士去2个地方了，一个就是芭提雅北。一个就是芭提雅南，南就是中天了，你跟他讲中天啊。所以从Ecoming去到芭提雅北呢，我要搭那个双条车，那个巴士那小货车，大概是30分钟啊，或者是1个小时啊，30分钟了。可是它有时候慢慢走啊，大概是45分钟这样到达我这边中天的。走路也要回到我的那个公寓也是大概1个小时吧。
整个就是在，其实在旅行哦，或者是出门哦，就是在那个旅行的途上的，就是坐巴士啦、坐飞机啦，浪费那些时间呢。所以想说拍给大家看呢，这个就是我比较喜欢的地方咯，芭提雅咯。因为曼谷你看，对比曼谷这么多人这么嘈杂，芭提雅呢也是有多人啦，可是不会像曼谷这样挤满人啊。你看这边就老外很多啊，那么在芭提雅就中国人啊，他们本地人啊那边在那个商场上曼谷的 shopping mall 就偶尔当然会有外国人啊，可是这样看啊，大多数都是亚洲人，大多数啦。可是这边大多数都是阿嬷洋鬼子，就这样拍给大家看。这边是比较喜欢的啦，海边啊，比较能透口气啊。因为我不想去曼谷住了，本来想说再去看看，说会不会爱上曼谷，爱不了啊，太麻烦了，因为出门买东西就要挤那个地铁啊，什么啦，轻轨啦，哇，那个麻烦的，而且又要付钱呢，因为呢，它的地铁蛮贵的，不像北京这样啊，这么多站啊，只收3到4人民币。可是不知道嘞，就芭提雅比较是靠近这个海边啊，那么我想说要去华兴的话就比较麻烦了，从曼谷到坐车到华兴要大概4个小时呢。那个巴士去从那个曼谷机场到华兴那边要4个小时，那么到芭提雅要2个小时，就想说还是不要去华兴。华兴那边也有机场飞回新加坡啦，还去哪里啦？国际机场。可是它的飞机票好像很贵，我看过了，蛮贵的，1倍或者1倍半，所以还是不要去住华兴。那么就是这样咯，因为这边比较商业化啦，芭提雅什么都有虽然很多那些阿嬷有点没有这样喜欢啦，可是我很多人我就不喜欢的啦，不很心碎就是这样，做一个总结的视频啦，给自己看，给那些有缘人看了。我的视频真的很少人看了，是吧？只要看一个大佬啊，新加坡大佬在那边讲话，不露脸那边讲话谈他自己退休的东西，没有人会看的啦，很少人了，有缘人才会看说，我想退休这个家伙新加坡人还蛮写意的，天天看海，其实蛮写意的，天天看海，也有自己的烦恼啦，钱的烦恼啦，新加坡事情的烦恼，其实那个是小事情啦，人你一死掉就没有烦恼了，真的，你那个烦恼都是假的。你看那些人死掉了，那是坐飞机，像那个韩国那个，你看开开心心回来。就不就死了，连他们烦恼就没有了，对吗？他们可能愿意要有这些烦恼那当然要死的时候对吗？所以我们的烦恼我们放在一边，真的不要去再想它会解决的，有些东西顺其自然它就会解决掉的。那么你往后看回首一看你们想，哎呀，以前为什么非常担心，不担心不更好，因为你担心你就死了几千次了，你不担心你只死一次了，你知道吗？对吗？你好像那些
担心这个担心那个哈，不是死了很多车，看得心哦。这边，就是这样总结一下哈，大家鼓励一下，对，真的很好的。至少我在这边哦，我目测哦，我可以看得很远很远，看到那个山。在曼谷呢，我目测啊，我就看到人，或者是看到对面的那个大厦公寓。那么想说，哎呀，我心也不能去，那个甲米不也可以去吗？甲米那边也是不错，那边有国际机场这些，找个机会我这边再看看。可是要这样靠近海边哦，这段小海边啊，那么早上比较少人哦。就好像很难呢，因为有一些靠近海边哦，没有这样好的道路啊。这边的道路当然不会比新加坡好啦，或者是中国好，可是至少它的道路还铺得蛮平的，所以你跑步哦，你不怕摔伤。有一些地方啊，它是没有铺这些，它有海边，可是它没有铺这些道路。我想说找一个地方哦。有海边，那道路好，可以跑步，这样早上啊没有人哦，可以这样看看待到10点，回去公寓吃饭，就是做自己的事情，看看书，看看然后或者下午傍晚出来喝咖啡，这个就是很写意的咯。你跟澳门也是这样，有小孩子homeless 的，没有拍他，很可怜的。这家庭有2个好像是双胞胎的小孩子，头发卷卷的，大概是可能是6、7岁，人整天睡在这一边的这个广场里面。其实这边晚上睡觉啊，蛮爽的，你看。这些都是你有家睡哦，你当然会睡家的舒服嘛，还开着可是偶尔睡在这边也是蛮不错的，因为它的风蛮舒服的，蛮冷的，晚上就要盖被，这些盖被很爽，可是你把它当家就不爽了，这个家庭是跟那个狗2只狗一起睡的。哎呀，你看，人生你住到这样，有些人可以成为富2代有些人你看，就是穷1代穷2代，穷3代。曼谷你看，这么多有钱的曼谷人去那个商场吃饭消费然后一起吃饭20-30块新元一个人他们也无所谓的，喝一杯咖啡10新元也无所谓，很有钱的呢他们。因为我有想嘛，曼谷的人很多都是富2代的，就算他们普通员工他们的老家他们乡下也是有一块地的，他没有钱他要退休了，然后回去他的乡下这边住，然后种花，种食物，这样种菜这样，所以他们就很 relax 的，他们的心情是很 relax 的，不像新加坡人这样，是不像新加坡人这样，没有退路，新加坡人就我只有这间主屋没有退路。可是那边对泰国人可是不是全部泰国人当然了，就好像这个家庭这是有一些在社会边缘的人所以这个我们帮助不了了，要当地政府去帮助的。
曼谷是属于那些喜欢刺激啦，喜欢嘈杂，声音很大，砰砰砰砰砰砰砰，这种地方的人呢，年轻人居多啦，年轻人应该去这样的地方啊，去不应该来这种休闲的地方，休闲就会懒散吗？可是很多人现在都躺平的了，你看躺平，我要退休，我看很多那些 YouTube 那些中国人哇，都要赶着跑出来，第一代的跑出来的人都有钱，移民去美国啦，移民去欧美啦，这些地方啦，按摩的地方啦。那么接下来第二代就没有钱了吗？不是没有钱了，可能危险，还是美国已经欧美已经开始没有这样安全还是这样，他们就去到日本了，一定去日本啦，去亚洲的地方了，当然有一些来到新加坡了，这个是第二代了，很多人都跑出来了嘛，那些待在中国的那些人哇，就因为社会的压力啊，他们赢不了啊。有一些那是社会忠诚的人赚了人生的第一桶金那么它的市场变化很大的嘞，一下子你就掉到谷里了。有一些聪明就存了一些钱了，就移民了，就移民，移民去新加坡，年过后现在更有一代没有钱那么也想移民所以当然有一些选择不了新加坡他们会选择马来西亚啦，当然不是说马来西亚不比新加坡好了，假如为了自己的孩子的前途呢，你有小朋友你带小朋友住在新加坡是最好的啦，我自己觉得。那么假如你没有小朋友朋友大了那么你可以去马来西亚，马来西亚是不错可是现在还有另一批人是没有钱的，他又要跑出来整天拍视频说这个说那个要移民要整，他们是最后一端了可能甚至还有一端，还有最后一批人就是跑线去美国了没有钱跑线去美国。因为我看那个丢那个金牌场次没有钱跑去美国工作，人又懒惰不要去西环搞了很多事情很好笑，连跑去要饭了，做视频了，要饭也是要得理直气壮的很好笑的那个，这就是中国人好像大陆人的那个。喜欢大陆人的原因就是这样很厉害的大陆人